全绳带着驾驶员离开飞机时，男人的腿却被一根钢管死死地卡在座位上。最终，小美只能放弃营救，逃离了飞机。游到水面的她意外撞见了刚才逃跑的副驾驶大山。在看到对方即将被河水淹死，小美拉着大山的肩膀将他带到了岸边。精疲力尽的两人躺在地上昏睡了过去。当小美休息完醒来时，发现大山似乎没有了生命迹象，被吓得她赶忙趴在大山的身边，不停地拍打着他的帅脸。嘿，这样。就在小美不知所措时，却无意中发现大山的右腿被一个金属碎片硬生生地刺穿。她尝试着将碎片拔出，可当触碰到金属的一瞬间，大山被撕心裂肺的疼痛所惊醒。如果硬生生的拔出的话，大山很有可能被疼死。于是小美在大山的提议下，制作了一个简易的止血带。在保住大山的性命后，小美站起身子，将大衣平铺在地面上，随后掏出手机拨打了急救电话。可这时的手机上却显示没有信号，呼叫失败。这也意味着他们只能进行